十年以前，瞿云兄跟我再次讨论何为革命。当时我说，革命就是为了40000000同胞人人有行业，不提饥，不好寒。十年过去了，与我志同者相继牺牲，我从他乡漂泊重临，革命两字于我而言不可同日而语。今天再道何为革命，我会说，欲求文明之幸福，不得不经文明之痛苦，这痛苦就叫做革命。孙文要来了，兄弟们，干了这杯酒，诛杀孙贼，报效朝廷。天之后，我们把命都拼了。好，支持孙先生，支持孙。回去，把包装挖光了。我来告诉你，我是来奉冤报官的。放，你敢？不过明天打完以后，我可以光明正大的回到少林寺。这段路不管牺牲多少人，我们都要坚持一个小时，这一个小时就是我们40000000同胞的希望。爹，女儿不孝。阿四，你知道明天要保护的人是谁吗？革命就是用我们这一代的牺牲来换取重光他们那一代的幸福。够了，服了。少爷，为民替天使，是吗？如果你明天敢去，我会告诉他，他的父亲叫沈忠。